要一起低头祷告，求主耶稣帮助我们，带领我们。亲爱的阿爸父，谢谢你今天留着我美好的一天，让我们可以学习你的话语。求你圣灵陪伴着我们，与我们同在。我们奉耶稣的名，把以下的时间都仰望都交托在你手里。阿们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有一个故事是真实的故事，有一名当街行凶的罪犯被逮捕了。刑警察呢质问他为何敢在众目的光天下呢公然的攻击他人，抢别人的财产。这名犯罪的回答人令人惊讶，他说，因为我知道这些人呢不会采取任何的行动，人们一向都是袖手旁观。这番话呢，清楚地描绘人呢心的冷漠，明知有罪案发生，却选择视而不见。这种知情不报的情况，也可以视为什么呢？罪行。在这个使徒雅各写了一封信，他说什么？人若知道行善，却不去行，这就是他的罪了。换句话说，如果我们人啊，知道什么是罪，什么是不对的，但是我们没有去做，我们就是犯罪的一个人。所以很可悲，成为一个基督徒，我们时常呢，都不把罪呢，认为说，哎呀，这个管了、啊，我不去管他了。好像这个人，他在街墙打劫、抢劫，我们都袖手旁观，不管，没有一点什么呢努力的去帮助他人行善，没有，只是顾着自己，只要不打搅我，不死到我有问题，所以我就不管了，别人要怎么死，要怎么要说被抢劫都没有我的事情。所以呢，这种人就是自私的人，没有怜悯的心的人。圣经说，在这个以弗所书第二章第四节，然而神既有丰富的怜悯，因他爱我们的大爱。你看，我很喜欢听这句话，大爱。当我们死在过犯中的时候，便叫我们与基督一同活过来。他又叫我们与基督耶稣一同复活，一同坐在天上。然后要将他极丰盛的恩典，就是他在基督耶稣里向我们所施的恩慈显明给我后来的世代看。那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成为一个基督徒，我们要明白我们的神非常非常的爱我们，他要我们努力的行善，他要我们有怜悯的心，他要我们有关怀他人的心。上帝藉着他对我们的伟大的救赎，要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成为努力行善的人。以弗所书第二章第十节，我们原是上帝所做成的，是在基督耶稣里创造的，为的是要叫我们行各样的善事，就是上帝预先所安排的。所以行善呢，并不是我们得救的原因，而是我们得救的结果。我们得救之后，我们的整生活的结果就是行善，因为上帝的圣灵住在我们的生命中，使我们心得以改变，而乐意能行善。所以成为一个基督徒，我们行善不是被逼的，我们行善呢，是觉得非常的蒙祝福，非常的喜乐。圣灵还赐给我们属灵的恩赐，装备您和我以他所赐的新生命去完成他所赋予的使命。既然你我都是上帝的杰作，愿我们能顺服他的旨意，
并靠着圣灵所赐的能力，在这个迫切需要上帝的世界里行各样的善事。有一首诗歌我非常喜欢听，什么叫活出爱来？什么意思就是活出爱来呢？那就是把耶稣的爱呢，在我们的生命里表扬出来，让我们周围的人可以感觉到耶稣的爱。好，我就低头祷告。慈爱的上帝，感谢你白白的赐给我们救恩，感谢你主赐给我们永恒的生命，感谢你赐给我们盼望，求你赐给我们勇气和智慧，知道如何更好的服侍你和我们周围的人。我们爱你主耶稣，我们不能够活着没有你。愿你的圣灵可以带领着我们，陪伴着我们，与我们同在。我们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